同学们，在国中理化许多实验中，每代燃烧时所发出的强烈白光，是不是让人惊叹，也让你印象深刻啊？早期的闪光灯又称作镁光灯，就是借由镁燃烧时所放出的强光，作为拍照补光之用。现在就让我们一起来认识更多镁的性质及用途吧。镁元素符号为 Mg， 原子序12，是一种银白色金属，在周期表中位于第二族，其原子之电子组态如画面所示，容易失去最外层 3s 轨域中的电子，形成正二价离子，此时会与镁具有相同的电子组态。由此可知，镁离子的化学性质较镁原子安定许多。自然界中的镁是以化合物的形态存在，白陨石里面含有碳酸镁，就是一种常见的矿物，而镁在地壳中的含量排名第8。镁离子在海水中约占 0.13%， 仅次于氯离子及钠离子排名第3名，也就是镁在海水中的含量较陆地为多。由于镁离子相当稳定，不易还原为金属，尽管在1755年苏格兰化学家约瑟夫·布拉克就发现了氧化镁，但始终无法将镁给分离出来。随着电化学的进展，有越来越多的元素透过电解的方式制备出来。1808年，英国化学家戴维借由电解汞和氧化镁的混合物得到镁汞歧后，再透过加热将汞去除，成功制得金属镁。接着在1831年，法国科学家则是利用钾与氯化镁反应制得元素镁。目前制备镁的方法主要有两种，第一种是电解熔融态的氯化镁，在阴极可以生成金属镁，阳极则产生氯气，反应式如画面所示。另一种则是利用细微还原剂，在1000度的高温下将氧化镁还原后产生元素镁。镁是强还原剂，反应性比钠弱一些，将点燃的镁带放入二氧化碳气体瓶中，会反应生成白色的氧化镁以及黑色的碳固体。同学们可以想一想，若是存放镁的工厂发生火灾，可以用二氧化碳灭火吗？答案是不可以的，因为镁在二氧化碳中仍然可以继续燃烧。镁很容易与空气中的氧气作用生成氧化镁，氧化镁会形成致密且薄的保护层，使内部的镁不再继续氧化。平常我们看到的镁带多是灰灰雾雾的颜色，就是因为表面氧化层的关系。镁具有易燃的特性，燃烧时会放出强烈白光。另外，镁可与热水反应生成氢气，反应式如画面所示。在氮气的检验中，可以将点燃的镁带放入氮气瓶里，高温下元素镁会与氮气作用生成黄色氮化镁，这是一种重要的氮气检验法。此外，镁的密度小，常用来制造合金，例如镁铝合金具有质量轻、耐腐蚀、切割加工性良好、容易压铸成型、尺寸安定性高等特性，可用来制作汽车、飞机等交通工具零件和外壳。另外，由于镁铝合金的散热性良好，加上具有电磁屏蔽性，所以可作为笔记型电脑或手机等电子产品的外壳。镁也可作为医疗、建筑材料、稀土合金或是金属还原剂。由于镁燃烧会放出强烈白光，除了可作为摄影用的镁光灯外，在军事上也可用于制作照明弹或是燃烧弹，其他像是洁净中释放的烟火也含有镁金属。在电化学的单元中，我们学过金属可以借由阴极保护法防锈，其中扮演阳极角色的金属常常会由镁来担任哦。镁离子在生物体内也是重要角色，人体中许多酵素形成需要镁离子参与，若是缺乏镁离子，会让身体部分酵素无法被合成出来，
进而影响生理机能，所以营养均衡是相当重要的。人体的离子平衡系统主要由镁离子、钠离子、钾离子以及钙离子组成，对骨骼形成及神经传导都扮演着重要的角色。另外，叶绿素的中心金属离子也是镁离子呢。最后要介绍三种在生活中扮演重要角色的镁化合物。第一种是氧化镁，氧化镁外观是白色固体，俗称苦土，可以透过高温煅烧碳酸镁或氢氧化镁制得，具有熔点高、耐高温的特性，可作为炉子的内衬。另外，氧化镁也可作为软便剂以及制酸剂。第二种是氢氧化镁，氢氧化镁微溶于水，水溶液呈弱碱性，可中和胃酸。另外，氢氧化镁也具有软便的效果，可以用来治疗便秘。很特别的是，氢氧化镁还可以作为阻燃剂。第三种要介绍的则是七水和硫酸镁。七水和硫酸镁又称作泻盐，除了医药上可作为泻药使用外，也可作为肥料、饲料添加剂。至于不带结晶水的硫酸镁，可在化学反应中作为干燥剂用来除水。听完了前面的课程，大家对镁是否有了更多的认识呢？想一想，海水中有大量的镁离子，能不能直接将海水蒸干，得到氯化镁后再电解得到镁呢？你的理由是什么？不能将海水蒸干后直接电解的原因是，海水里除了氯离子、镁离子外，还有许多其他的阴阳离子，加上氯化镁很容易潮解，这些因素都会大大影响镁的生成产率。所以一般会加入氢氧化钙，先与海水中的镁离子生成氢氧化镁沉淀后，再加入盐酸将其溶解，接着将水去除得到氯化镁，最后则是透过电解氯化镁熔融盐的方法得到元素镁。第二个问题则是，如果想以日晒法制造食盐，直接引入海水晒干就可以了吗？让我们来总结一下这支影片的学习内容。镁的元素符号为 Mg， 原子序12，外观是银白色金属，在周期表中位于第二族，电子组态如画面。镁在海中含量比陆地多。镁的制备方法有两种，第一种是由海水中得到氯化镁，将其熔融后进行电解生成金属镁。第二种则是利用硒作为还原剂，在高温下将氧化镁还原制得元素镁。镁是强还原剂，反应性比钠弱一些。镁很容易与空气中氧气作用生成氧化物，此氧化物层致密且薄，可使内部的镁不再继续氧化。镁的密度小，质量轻，可制造铝镁合金，具有散热性良好，电磁屏蔽性，可做电子产品外壳。由于镁燃烧能放出强烈白光，除用于镁光灯外，也可做照明弹以及燃烧弹。人体中许多酵素的形成需要镁离子参与，且镁离子、钠离子、钾离子以及钙离子构成人体的离子平衡系统，对骨骼形成及神经传导都有重要的功能。叶绿素的中心金属离子也是镁离子。生活中常见的镁化合物有氧化镁、氢氧化镁以及七水和硫酸镁。同学们，这个单元你是否都学会了呢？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区告诉我们你的心得。我们下次见。